媳妇儿，又是这个盆儿，又是这个盆儿，这不上次那个果冻盆子吗？那咋了？能湿就行呗，大盆子不一样啊。这太大盆了，媳妇儿，上次都撑得我沟干了。这回也够干了。炸酱面自己拌去吧。媳妇儿，今天这小肉酱炸的可以啊，五花肉丝儿，必须的。都带眼吃这个，嘎嘎香。这个酸菜的香味跟这个肉的香味一结合，真是绝了，媳妇儿。下一顿还给你做这个哈。中，没问题。你要我顿顿吃都不烦。真好养。不错不错。酸菜黄瓜。媳妇儿，我到底是应该夸你的刀工呢，还是应该夸你的脑洞啊？你这菜怎么香起来呢？家里没有盐皮了，你就拿这当盐皮就行了呗。你别说，媳妇儿，还挺好吃。这不就是凉面吗，媳妇儿？对呀。媳妇儿，咱妈给这酸菜可够嫩的，一点都不塞牙，嘎嘣脆。那必须的。哇，爽口。炒饼。这么大一份吗，媳妇儿？对呀。媳妇儿，我之前吃炒饼都是豆芽跟大头菜炒，这豆芽跟酸菜炒还能不能好吃啊？啊，这家里没有大头菜了。这搭配挺好啊，媳妇儿。这次吃炒饼不用单独就蒜了。咱会搭配着的。来，一道硬菜，花开富贵。媳妇儿，你是不是背着我从饭店干过啊？没吃过猪肉，没见过猪跑啊啥？下2趟饭店吃过这个菜，你都知道咋做了？嗨，那不简单吗？媳妇儿，这个酸菜这样一弄更入味了。必须的，多吃点，多给我挣点哈，让我来家花开富贵一下。我想要那啥花，你懂的哈。有想法呗，没问题。哎呦呵，我不给你拌，自己还拌起来了。你看又是炒饼又是酸菜炒肉的，媳妇儿，加一块有点咸，我这拌点面条正好。老公，这是凉皮肉夹馍的，你吃不？吃，来，凉皮终于没酸菜了吧？你点一份凉皮，单独给我加了份酸菜啊？哎，媳妇儿，你不是发现肉夹馍了吗？哎呀，有，都怕烧了你的吃嘞。哎呀，我天爷！怎么肉夹馍里边有酸菜？你这单独上面铺了一层吗，媳妇儿？你不觉得这肉夹馍配酸菜非常解腻吗？我这是吃酸菜吃的，我感觉我浑身都是酸菜味儿。哎呀，狗也一身酸菜味儿，媳妇儿。你这件事。昨天剩了点炒河粉。媳妇儿，人家炒河粉不都放大头菜跟豆芽吗？你这炒酸菜？你管我炒啥的？那老板还能炒鱿鱼呢，我为啥不能炒酸菜啊？来，老公，酸菜肉的大包子。还有饭呢，媳妇儿，吃饱了都。都剩这一个了。你要一口啊？啊？媳妇儿，我现在一吃饭，我这脑瓜顶上都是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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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全是那个嚼酸菜的声音。放眼一看，我这满眼直冒绿光。咋了？吃酸菜吃的。嗨，这两眼冒绿光比头上冒绿光强多了。来，西红柿鸡蛋疙瘩汤。媳妇儿，我有时候真觉得你的厨艺挺精湛的。这酸菜你都能包到疙瘩里头，你做点啥好吃的不行啊？这很简单，酸菜等到面糊里边一搅它就成了。389。到。说完。等我喝完，媳妇儿。